看来杨华足智多谋，武功也很高强。属下曾经查过杨华，只知道他来自广东，之前给他姐姐做跟班的，不久前才荣升镖头，但是很受重用。也就是说，他和格格的关系也非同一般。岂止啊，两个人还经历过生死，相互还有爱慕之心。启禀少主，安平镖局于延庆和杨华来访，请他们到客厅来。是。于小姐，杨先生。徐云先生您好，这次来有点。请坐。两位今日造访，不知道有什么事情？我之前听格格说您曾学过医，有件事想求您。我们的师父身中日本人的奇毒，我想您对这方面比较了解，能不能麻烦你去镖局帮他看一看？是啊，上次在西湖边的时候您也说了您愿意帮忙，我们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还麻烦您到府上去为家父诊断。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我也很愿为自己多积点福德，但是很可惜啊，我实在爱莫能助。怎么会呢？您是日本人，下毒的也是日本人，您又学过医，应该会有办法的。两位应该很清楚，毒药都是独门调制的，外人很难了解配方，更何况我学的是西医，和中医根本就是两个范畴，也可以说是风马牛不相及，所以实在是帮不到二位了。那赤小姐，您过去看一下，说不定可以为我们介绍一些其他的日本医生。这个我知道今天来很冒昧，但师父对我恩重如山，我们实在没有别的办法。如果是中国的毒药，我们可以有很多的办法，但是日本的毒药，我们真的是一筹莫展，你就帮个忙吧，我求求你了，好吗？我很欣赏你为你师父所付出的努力，但是世界上有很多事情，好多事情不是你付出了努力就能够有结果的。我无法去医治一个完全没有把握的病人，理由我也说得很清楚。我还有别的客人，对不起了两位，请回吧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我们走吧。谢谢你。上次是他自己说的，有事会帮我们的。这种事他不帮，我们也不能勉强他。杨镖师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格格，你交的什么朋友啊？说话不算话。大小姐说的是，就里边那个小日本啊，他答应给我爹治病的，可是我们上门求他，他还推三阻四的。燕青，有长辈在呢。啊，这位是？啊，这位是我阿玛，阿玛，这位就是于大掌柜的千金于延庆。你好，这位就是安平镖局的镖师杨华，他救过我的命。见过王爷。你救了千惠的命，我还没有当面向你道谢。王爷，您客气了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我还有要事，就不和你们叙谈了，改日再会。慢走，走吧。
怀石料理源自于京都的寺庙，僧人感到饥饿时，就将温暖的石头抱在怀中，以抵挡些许的饥饿感。嗯，真是有趣啊。但今日的怀石料理精美绝伦，和当时的精进料理已经大为不同了吧？是啊，在烹饪的手法上有所改变，但其简单清淡、追求食物原味的精髓依然保留着。哦，哥哥，你说是吗？千惠，你太失礼了啊！看来怀石料理还是不合格格的胃口，不如下次我们换西餐吧。少主，啊，可以拜托您件事吗？千惠，不要强人所难。哎，哥哥，你但说无妨。于建平与我有救命之恩，王府的珍宝也是多亏他才能安全抵达杭州。如今他性命攸关，我不能坐视不理。你想让我去救他？我知道这样做让少主很为难，不过我去就是了。我早就说过，只要哥哥您有什么要求，尽管说出来，我都会竭尽全力去做的。你们派去的大夫抽血化验报告出来了吗？把报告交给我。嗯，那我就带安平镖局谢过少主了。那哥哥，您现在是不是就可以安心地享受料理了？中了我们这种毒，可是他撑到现在还没有毒发身亡，我倒要看看这个于建平到底是什么人。不是说救不了了吗？怎么又能救了？这人到底哪句话是真的？不要乱说话。啊，于大小姐，你有这样的疑问也并不奇怪。其实一开始我也只是通过血样才知道大掌柜中了什么毒，可是我也想不出来要怎么去解。后来好在是千惠提醒了我，可以用西药制剂试一试，我这才配制成了。我已经用小白鼠做过试验了，证明没有问题，才敢拿来给大掌柜治病。那么麻烦。是啊。那真是谢谢你们了。我刚才说的话没有别的意思，我这人一向有什么说什么，你可别往心里去。没关系，那就请吧，先去看看大掌柜的身体。嗯。夫人，烦劳您跑一趟，辛苦了。这是我应该做的，我们还是先去看看大掌柜的情况。啊，请。我去了。格格，真是谢谢你哦。大掌柜曾有恩于我，我这么做也是应该的，你不必放在心上。大掌柜，这个毒药真的很厉害，您的心脏已经出现了衰竭的症状，如果我们再不治疗的话，可能其他器官也会跟着衰竭。那有办法治吗？啊，我专门为大掌柜配制了一剂针药，如果大掌柜不是过敏体质的话，很快就会好过来。那这是日本的毒药，西药真的可以解呀？大掌柜中的毒主要是三氧化二砷，如果我给他注射二球基丙醇，只要这两种药物在体内中和，毒素就会慢慢消失，到时候大掌柜您就会好起来。好了。
剩下的就注意再配合调养一下就可以了。真是太谢谢您了。大掌柜，您好好养着，多注意休息。麻烦您了。辛苦了。燕青。燕青。燕青。啊。燕青，你爹他到底怎么样了？是啊，听说请了西医来给他看病，效果怎么样啊？弟妹，二弟怎么样了？你们都可以放心了，大掌柜的身体非常强壮，我相信他的恢复能力也很强，很快就会没事的。真是多谢您了。谢谢啊。燕青啊，替我送送客人。哎，千惠，我们走吧。请，格格，请。两位请留步吧，我们先告辞了。谢谢啊，慢走。走吧，千惠。真，怎么说呢？真帅，真绅士，真有这么有风度的人啊。他跟格格还真般配啊。不过帅也没有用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像你这种见过世面又会说话的土包子。阿华，走吧。啊。千惠，你看过《竹取物语》吗？少主说的是灰夜姬的故事。灰夜姬就算爱上了人类，也注定会是一个悲剧，因为她根本就不属于人间，即使不顾一切的留下，总有一天还是要面对分离的痛苦。不管怎样，今天谢谢您了。我只希望你能够开心。只要你一句话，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情。我累了。这次可是真的好了。是啊，这次能够痊愈多亏了哥哥。是啊，哥哥为你的事情那么上心，咱可得好好谢谢人家。一定的。千惠，你看。这是上次千惠你因为担心于大掌柜的病情，没有好好的品尝怀石料理，我深表遗憾，所以今天特地拿了一些日本的点心，请你品尝。少主有心了，其实我很少吃甜的东西。哦，不过你的好意我收下了，谢谢。不爱吃甜的，没关系。不知道江浙菜，千惠喜欢吗？江浙菜啊，江浙菜。未免也太清淡了些。我其实，千惠，江浙菜可不是我请的。安平镖局请我们去楼外楼吃饭。是啊，于大掌柜的病情已经痊愈了，特地设宴请我们两个。不知道你肯不肯赏光呢？我一定会去的，我喜欢吃楼外楼的菜。西园寺先生，格格今日特地为了感谢二位的救命之恩。大掌柜言重了。是啊，大掌柜，其实这件事情要多谢杨华先生。哦，师父有事，弟子定当挺身而出。好了好了，边吃边聊，边吃边聊。好，来。
西园寺先生真是一表人才，高大英俊又有学问，我看呢，和格格倒真是绝配呀！来，我敬你们。多谢夫人。没事吧？你不能喝酒就不要喝了，来，还是喝茶吧，吃口菜压一压。师父，师娘，有件事情我想跟你们说。说吧。西园寺先生，哥哥，我希望你们来给我做个见证。师父，我想向您提亲。提亲？我们的相遇是以一种特殊的方式邂逅。你是我20多年来唯一让我心动的一见钟情的女孩。那次以后，我真的没想过会再见你。可是在安平镖局，我们又能再相逢，后来又有接触的机会。我只是一个小镖师，我根本就不敢想我们的未来，我真的不敢去造次。你知道吗？你很任性，有时候你的脾气特别大，就像个烫手的地瓜一样。抓住耳朵，里面甜美，但是不好触碰。我们之间都经历了那么多的风风雨雨，我真心希望你能和我在一起，我们永远都不分开。师父，希望您能成全。这件事我想想再说。我们先吃饭吧。你不是一直盼着女儿结婚吗？刚才为什么不答应啊？论人品，论武功，杨华都算是不错的。如果他对颜青是一片真心，我自然不会反对。可本来程月是最好的人选，可是他现在走错了路。以你的个性，就算是他肯回头，你也不会答应吧？如果真的要把女儿嫁给杨华，我自然要把回旋镖传给他，以后连大掌柜的位子也是他的。但我总是觉得杨华他这个人心思太重。其实啊，有心计没什么不好。颜青这么单纯，他不就需要一个成熟老练的人照顾他吗？娘，看您说的，我是简单，可是我又不傻嘞。阿华对我怎么样？今天在酒席上，你们不是都听到了吗？再说了，爹阅历最多了，他对我怎么样？难道您还看不出来吗？哎呀，话虽然是这么说的，但你能担保他一辈子对你好吗？上次保药材镖的时候，阿华为了救我一个人闯进山寨，他不仅从土匪手里把我救走，而且那天晚上我们独处一室，他也始终对我以礼相待。我当时就下定决心了，这辈子非他不嫁。难得他们情投意合，不如就成全他们吧。成全归成全，我怎么会轻易就把女儿嫁给他呢？颜青啊，可是我的宝贝女儿啊。你放心吧，爹啊会帮你拿主意的。那爹娘不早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，我回去了。
格格。格格、啊、其实这样也好啊。什么？那个杨镖师和于大小姐成了亲的话，格格，你以后就不用再烦恼了。你真多事。哎呀，其实小菊是打心眼里为了格格好。你想啊，王爷一定不会同意。要是被王爷知道的话，说不定还会对杨镖师不利。要是他有个万一，格格岂不是更难过？你越说越远了，这儿没你的事儿了，快回自己的房里去吧。是，奴婢遵命。千惠啊，千惠，少主要回去了。我已经更衣了，改天再说吧。怎么这么不懂礼数啊？哦，没关系，格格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我明天想买点杭州的特产，希望你能陪我去挑一挑。啊，对不起啊，格格他身体有点不舒服，还是改天吧。哎，不必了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好，英杰，送客。是。你真是越来越不懂礼数了。这盘棋很无趣，我不想再走下去了，更不想当别人的棋子。已经开局，走不走由不得你。不管你愿不愿意，都要走下去。我也一样。你急着上哪儿去啊？我娘叫我。你能不能稳当一点？怎么啦？不喜欢啊？喜欢，特别喜欢。那我走了。嗯。不年不节的，您给我做什么新衣裳啊？裙子？您让我穿这个？您想起什么来了？娘，你现在是个姑娘，以后要嫁人了，得学着稳重点，不能一天到晚的像谁踩到你尾巴似的。以后啊，像你身上这种玩意儿就不要穿了，知道吗？我身上是怎么了？挺好的呀。您是说让我以后就一直穿这个？嗯，我不穿。娘跟你说，娶媳妇儿啊，不是拜把子找兄弟，哪个男人不喜欢自己的老婆温柔大方？成了亲以后啊，就不要走镖了啊，要在家里相夫教子。一个稳当的女人就不要做内向了，知道吗？还有啊，你说杨华在外面累了一天了，回来看到自己的老婆咋咋呼呼的，他心里能高兴吗？搞不好啊，他在外面再找个喜欢的。你说他敢？娘，阿华不会在意这些的。你能肯定？我你能不能稳当一点？好了好了，别犹豫了啊！来来来，穿上试试，回头啊，娘再给你打扮打扮，然后啊，你一副大家闺秀的样子去找杨华，你看他喜不喜欢？快点，有意思。好，就这样，我走了。
你干嘛呢？我想。我想和你去西湖转转。好。阿华，今天天气真好，湖水好美啊，无风无浪，不起丝毫波澜，平静的就像我现在的心一样。你怎么了？没有。刚刚啊，有个虫子在我身上爬来爬去的，好痒。我帮你找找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小虫子钻到你的衣服里，那是因为需要你的温暖和胸怀。你怎么了嘛？我这样不好吗？阿华，那你喜欢我以后就一直这样好不好？好。阿华，我问你个问题可不可以啊？什么问题啊？你以前念过大学，他们外国人的我爱你是怎么说的呀？你能不能告诉我？是 I love you。 I 老虎哟。啊，你再说一遍好不好？好啊。嗯，你跟我一起学。 I I love love you yo 啊。I love you 啊。好了好了，总有一天我会说准的。别让姑奶奶再看见你，否则的话，见一次打一次，滚！真厉害啊！多谢你啊，姑娘，多亏你帮我拿回包。没事没事，下次小心点啊。好的，看好东西。谢谢你。喂，你怎么不出手帮我啊？我故意的。还故意的？对啊，你看，现在尾巴藏不住了吧？现在这个于延青才是我喜欢的，刚刚那个肉麻死我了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要是将来我的老婆像你一样这么保护我，有什么事情都帮我挡着，多好啊！讨厌！哪有啊？你不是女中豪杰吗？啊，你不是打遍天下无，这就走了？等我。我说他那么穿着窗帘就出去了，他葫芦里边卖的嘛嘛药。我跟他提亲了。哎呦，你跟他提亲了，好嘛。哎呦，喊什么呀，咋咋呼呼的。哎，你怎么换回这衣服了？裙子怎么不穿了？给你。哎，你是干什么去了呀？弄成这个样子啊。去了趟西湖，看见小偷就打了一架。哎呦，你又打架，让我说你什么好。行了娘，你以后啊就什么都别说了，倒是阿华说了，他就喜欢我现在这样，所以啊，以后这玩意儿我是再也不穿了。我走了。这丫头。什么？他要和延青成亲？那以后回旋镖和大掌柜的位子……哎呦，这不是废话吗？啊，
要我所这小白脸，他就没那个好心眼儿。怪就怪大师兄他心太急，你看被扫地出门了吧。我就说杨华这小子有什么好的，不就长得油头粉面的吗，会说几句甜言蜜语，这言青就被他迷住了。哎呀，谁说不是啊，不过现在说这些都没用了，言青对人家是一见钟情，咱们怎么劝他都不听啊，就像被灌了迷魂汤一样。哎，冤孽呀。他一定是贪图富贵才跟言青提亲，没安好心。小白脸儿。哎，怪不得杨华之前大胆改革镖局，难道他早就计划好了？哎，杨华来了啊。这不是秃瓢脑袋上的虱子明白着吗，又嚼舌根啊。哎呦，师兄喝水。你们几个听我跟你们说啊，杨华进镖局多长时间，帮镖局做了多少事儿，你们不清楚啊。哎呀，还不是一样走镖啊。那大家还一样吃饭呢，你怎么总比别人多吃一碗呢？哎，不是我说，他在鬼宅跟师傅勇闯机关，鬼市救格格，走药材镖救了你们所有人，你们谁能做到啊？啊，你扎你三到六洞怕不怕？还有你能想到珍宝是藏在哪儿吗？要不是阿华，安平镖局的招牌早就没了，你们还能在这儿和我聊天？想什么呢，还说人家臊不臊的话。所以我说言青嫁给阿华是对的，咱安平镖局上上下下有一个算一个，没人能和杨华比，当然我除外，所以你们就少说两句废话，等着喝喜酒吧。就我也要置办身新行头是吧，这个就不用说了对不对，你呢就跟我一块去吧。啊，我就不买了。我知道你不买，不给你买，你给我撑伞就行啊。哥您受累，您辛苦了啊。啊，还有你们不许乱说。知道了师兄。哎，撑伞。难得你出来陪我逛一次街，你要给我买礼物。行啊，你想要买什么我都给你买，反正钱不够了还有你呢。你这种人一点诚意都没有，偷奸耍滑，小人一个。我这么差劲你都要嫁给我，跟我没两样。谁跟你没两样？跟你活差不多。谁跟你没两样？我才没有呢，我才没有呢，我才没有。我走了。我头发被你弄乱了。我不好意思。杨先生，于小姐，你们好。这么巧啊，你们也出来逛街买东西。啊，阿华马上就要娶我了，我们今天上街是专门来买结婚的东西的。格格，我们这次有了经验，以后你们两个结婚的时候可以找阿华当军师啊。不过你们是大户人家，我们这种平民百姓的喜好也许不符合你们的胃口呢。玉小姐别开玩笑了，我和玄四少爷只是朋友而已。别掩饰了，上次我们那么求他救我爹他都不肯，你一句话他就来了。如果你们不是这个，我的鱼字倒着写。别乱说话。玉小姐果然是好眼力，我确实对格格心意已久了，只要格格同意的话，我马上向王爷提亲。哎，这说不定还能赶上和你们一起举办婚礼呢。那感情好啊，格格，先恭喜了。对了，二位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，我先带师父师娘，恭喜你们了。多谢。Thank you.
千惠。对不起啊，千惠。我和你无话可说，请回吧。千惠，千惠，我刚才是看你心情不好，我怕你在别人面前难堪，所以我才……所以你就自作主张？谁说我心情不好？他们结婚与我何干？要你来多此一举。因为我爱你，所以我感觉得到。千惠，我刚才说的都是真心话，如果能娶到你，那是我三生有幸。我知道你早已经心有所属了，可是我不介意，我只求一个机会，一个能留在你身边看着你照顾你的机会。如果这样的话，就算你不爱我，每天能够见到你，我也会觉得很幸福。这个，哎呀，还有这个，好，都是阿华选的。嗯，真不错，你看看。啊，这些东西都是阿华用他攒的工钱给我买的，虽然都不是很贵重，但是我觉得他有这份心意，我就很开心了。他还真是体贴人呢。年轻啊，你可要想好，是不是一定要嫁给他？那当然啦，我早就说过了，他会给我幸福的。那你也好好学着做人家妻子，不能像以前那样任性了，知道吗？嗯。阿华呢，虽然有时行事不按规矩，但本性善良。要是由他来照顾你，我和你娘就可以放心了。爹，我看您平时对阿华那么严，我还以为您是故意的呢，没想到您还挺欣赏他的嘛。既然你已经认定他了，我打算把金钱镖绝技和大掌柜的位子都传给他，相信他一定可以发扬光大。嗯。今天晚上的你格外的美丽。或许我不该来。来。取的时间对你来说可能是瞬间，但对我来说却是一辈子的记忆。我知道你贵为格格，见过天下无数的珍宝，就算我为你摘下天上的星星，你也未必会在乎。所以我亲手为你做了这个，我希望以后每天都能看到你的笑容。西园寺斌先生，你说过你会尊重我的意愿的。你是聪明人，你知道我的心里只有他，我爱的人只有杨华。
一个王国的公主，你有什么资格拒绝我？你，早晚有一天，我要你跪在我的面前求我。